好的，那我忘记读这个新闻吧，所以再读一下吧。这个故事有点奇怪吧？20年前，谢国伟在自己的姨妈的介绍下，认识了王静，并结了婚。婚后，夫妻俩就一起到城里打打拼打拼。OK，这是昨天，Alright，快是3月了吧？OK，打拼在妻子的强烈建议下，他们开了这家水果店。起初的几年，夫妻俩齐心协力，OK，齐心协力，相依相伴，感情还非常好。后来由于水果店生意不怎么好，谢国伟便到外地打工，夫妻俩开始了两地分居的生活。也就是在此期间，王静认识了欧阳。经过几番打听，谢国伟得知欧阳的老家和自己家距离不远。他和妻子有两个孩子。妻子常年在外打工，两人并没有离婚。谢国伟想不明白，王静为什么宁愿跟一个有家庭的男人在一起，也不愿意给他一个机会。王静直言，他和谢国伟在一起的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有感受到过温暖和关心，更没有感受到过认可和陪伴。两个人在一起生活的时候，谢国伟总是嫌他长得不好看，长得太胖，他做什么，他都他都他都打击他。但是为了儿子，他从来没有想过离婚的事情。一提起儿子，谢国伟便火冒三丈，的说：“儿子生下3个月，就是我妈带着睡，你什么都没管。”谢国伟的火让王静泪流满面。他自责地说：“为了生活，他把儿子留在这个农村老家，所以对儿子的陪伴比较少。有一年，儿子好不容易来到城里，还正好赶上儿子的生日，他就买了一些海鲜和肉丸子，想着给儿子过一个美好又难忘的生日。谁知等他忙完了一天，关了店回家后，才发现在家里陪儿子的谢国伟只做了一个他自己爱吃的辣椒炒肉，海鲜和肉丸子全都扔在那里。
OK，读到这儿就行吧。OK。